带你们看看东北农村奶奶用今年小圆的头茬韭菜烙的韭菜盒子，金黄酥脆，满口鲜香。看看一家人吃的到底能有多香。哎，今天5月9号啊，韭菜能嘎头一刀了，我得嘎点去。啥玩意儿？小圆韭下来呀？走着，韭下来呀？头韭菜下来了。烙点韭菜喝，那味儿才好呢。我找他不雷我呀。这韭菜长得咋这么好？稀了好那个。你看一嘎出味儿，滋滋上。这两天找你生我气咋的？我不生气了，不听指示。妥了，这些个够了。那孙子，你玩点面去。奶奶洗韭菜，好了，奶。这韭菜这股味儿都打鼻子。崴点面，烙这一块我就不行了。1碗、4碗，可劲儿造。妥了，足够啊，这些。搁家小圆就好洗，就是一遍啊，干净啊，一边开水一边凉水，烙出那韭菜盒子不再烙了破糟的。瞅着。这边是凉水了，好了，醒一会儿就包。我切韭菜，以前小时候啊，一到这时候韭菜下来，我奶就给我往烙韭菜盒子呀。老爷，求4个鸡蛋呢。我拿5个，4个不好吃，4个不好吃。他都不听话呢。给你孙。好的，老爷。还搁年小就下的鸡蛋呢，焦黄了，多放点油，和馅的时候就不放油了。擀到擀搁了，碎点呢。大孙子，这馅儿啊，搁旁的别高啊，就高精盐、味素、花椒面啊，就拉倒啊。我知道奶，鸡蛋晾凉的再和馅儿啊。晾凉的鸡蛋搞里。来点精盐，再来勺花椒面，最后来点味素，勾勾味儿，这小味儿就上来了，不次于我奶和那个呀。哎呦，这面好了，老兄弟拿板子。这板茶都是我的事儿吗？我做这玩意儿就图省事儿，还得大点做着。大点馅儿香啊！这就是韭菜盒子，来，这你当然嫩上，完了你嫩到这块儿，它2下跑出气儿去了。有的比这我烙的都大，这就是带花的。你看老奶奶啥样都会做。老兄弟啊，拿点软茶花好烙干了。干啥去？茶回来呀！妥了，这大盒子。开烙了，锅热了，看老奶这锅，放定通亮了。哎，这大盒子，哎呀，一锅6个，这大盒子真赶大猪羔子了，这可是大猪羔子。出锅，好了，哈，骨头疼的手赶大猪羔子。这大盒子2锅可劲儿造，是不是？这大盒子。多是色儿啊！可劲儿给我造啊，完事儿。爷奶老爷开饭嘞，韭菜盒子。你尝这盒子，尝尝吧，头刀韭菜呀。吃这个想那个，你看。咱家韭菜有味儿啊！你尝尝家这个韭菜。我不吃，吃不了，我吃馄饨。你不吃我吃。我爷这个馄饨也是韭菜馅儿，你得包的馄饨。你看，油汪的，加这韭菜就是是味儿。妈，可加面数点，哪个礼拜回来了？奶我乐吃韭菜盒子，烙太香了，还以前的味儿。今天烙这韭菜盒子，你们可劲儿造啊！奶奶，
这一大盘子呢。素个儿，你这个。对，大小伙子，你看老爷更是。嗯。